你的中层很努力，也很愿意带人，但新人还是留不住，团队行动还是不稳定。先别急着说中层没有能力，请问他有没有一套真的可以拿来用的管理工具？例如新人第一周的清单，团队活动前后的跟进步骤，成员常见问题的统一回答，每周该看哪一些行动状态。如果中层每一次带人都要从自己的经验重新安排，他很难稳定复制。你以为你在培养中层，实际上你是把一堆事情交给他自己摸索。中层真正需要的不是鼓励和目标，他们需要一套可以重复使用，可以交给下一层的工具。当中层有工具、有标准、有资料库，他才有机会从帮领袖做事的人变成能独立带团队的人。把这支影片转发给一个正在培养中层的领袖。